PS 8.5 成型即等于吃鸡，又爽又爆炸的阵容来了。七未来 EZ 那是秀到对面头皮发麻，就这酷炫的全屏效果，成型一次那就是爽一天。新赛季七未来那是成型就质变，复制2个站在圈里的未来战士，直接相当于多2个满神装的卡。只要你能拿到一张未来 EZ， 那就是2个满神装满羁绊的 EZ， 直接开始乱秀。最爽阵容没有之一，阵容有转职就可以玩，而且转职是可以合成的，因为只能复制未来战士的卡，所以有转职最佳。圈必定在第一排和最后一排，有5未来必上，直接多2张卡，而且是挂装备的卡，可以说是轻松5连胜。别学兔子第一回合圈里边没站未来就可以。EZ 的青龙是必备的，其他输出装、防御装随便给即可。中期就卡着50块钱利息上人口即可，羁绊包含护卫、快枪和枪手，所以过渡非常的平滑。4-1上7，4-2直接上8，这阵容基本上就一件事儿，找 EZ。没 EZ 靠着2星卡牌和大宝剑能扛一会儿，但扛不了太久。然后5阶段找一下2星大宝剑，2个神装 EZ 就可以直接开始上9了。找到5费2星的 EZ 和风女，这局基本上就是吃了。看到这儿点个赞，兔年上大分，扫码关注公众号兔顶之翼，回复1下载最新版的意图上段。